神道穴主要功效：行气、清热宁心。穴位定位：神道穴位于背部后正中线上第5胸椎棘突下凹陷处，主治疾病咳嗽、哮喘、心悸、神经衰弱、失眠。掌握以下4种穴位疗法，有助于预防和改善上述疾病。1、按摩方法：用大拇指指腹揉按神道穴2至3分钟，长期按摩可改善呼吸，治疗咳嗽、哮喘。2、艾灸方法：准备1个打火机，1根艾条，用打火机将艾条点燃，用艾条温和灸至神道穴10分钟，1天1次，可治疗神经衰弱、失眠、疟疾等病症。3、拔罐方法：准备气罐、拔罐器、毛巾，用毛巾将穴位清洁干净，用拔罐器把气罐拔在神道穴上，留罐5至10分钟，隔天1次，可治疗增生性脊椎炎。4、刮痧方法：准备刮痧板、经络油，在穴位上抹上经络油，用脚刮法让刮痧板与刮拭平出成45度，用脚部刮拭神道穴30次，以出痧为度，隔天1次，可治疗心悸、肩背疼痛、胸痛等病症。操作完毕。